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看《大乘无量寿经解》第486面。我们从倒数第六行看起啊，倒数第六行，又看此定善，从这一句看起啊，我们把它念一遍，这是一段。又看此观经定善，即三辈上下文义也。总是佛去世后，无主凡夫，但以欲言有意，致令九品差别。或者上品三人是欲大凡夫，中品三人是欲小凡夫，下品三人是欲卧凡夫。以恶业故，临终积善，成佛愿力，乃得往生。道彼花开，方是法性。何得也？是实学大乘人也。啊，这底下有个括弧，古思为下辈是大乘实学凡夫，若作此见，自摄误他，为自危害自身。啊，书中复引观经实则，以正其说。啊，这个实则我们学了第八，啊，后面呢还有两条。这一段最重要的意思，善导大师为我们说明。极乐世界四土三辈九品全是为凡夫啊，换一句话说，我们人人都有份啊，这是真正不可思议，无比殊胜圆顿大法。那三辈上品呢，是欲大凡夫。什么叫大凡夫？心量大的人啊，中国古人常讲啊，量大福大了啊，这叫大凡夫啊。古时候翻译为大心凡夫。起心动念，不想自己，常常想别人。啊，想天下后世。啊，这一类的人呢，称为大心凡夫。啊，小凡夫心量小一点，起心动念想自己。身家，想自己的身，想自己一家，想自己的族群，啊，心量没有脱开，没有用平等心呢去想一切众生，啊，那么下辈的时候是卧邪，这个卧凡夫，啊。起心动念是自私自利不善的啊，这一类的凡夫啊，也就是说六道凡夫啊，个个都有缘，生上中下三品啊，总在他自己用心不同。
善导大师这些话也不是随便说的啊，《观无量寿经》可以作证啊，他在观经里面讲了十条啊。第九，我们今天从第九看起。如相观中说也，佛告为体，诸佛如来入一切众生心相中，是故汝等心想佛时，是其第九真也。啊，这是观相念佛。啊，观相念佛呢，塑造一尊呢阿弥陀佛像。啊，是你最欢喜的，啊，你最爱的，你最尊重的这一尊佛像，你常常看它，啊，印象就深刻了，每天看它，不离开它，啊，所以观相念佛了不容易，要很大的福报。啊，为什么你很清闲啊，没有工作，又有很多人照顾你伺候你，你才有这么大的福报啊。啊，每一天在佛堂看佛像啊。啊，那你离开佛堂呢，这个像这个观相就断掉了。啊，所以他不如观想。观想不在佛像不在面前，常常想着佛。啊，观相呢，你要时时刻刻看着佛像，啊，心里头有佛，啊，离开相就没有了。啊，所以观想跟观相啊，一般人都把它连起来，让一佛念佛了，不至于中断。最后一条，如九品之中。夜夜说言为诸众生者，这一句话重要啊，总说明了十六观都是为众生，没有说是为地上菩萨啊，为某一个这个阶层的这修学的正果的人，没有这个说法啊，全都讲的是众生啊，为诸众生。大师举出这十种证据啊，证明他讲这个话是正确的啊，就是上三品决定是大行凡夫，心量大的，慈悲心重的，啊，念念都想帮助一切苦难众生，啊，小凡夫心量小的，也愿意帮助一切众生，但是他的心量没那么广大，啊，第三类是做造作不善的，自私自利，啊。乃至于损人利己啊，干这些事情啊，遇到善知识忏悔业障，回头向善啊，念佛也能往生啊，这个说法好啊。啊，那么特别这个讲下品说的详细一点啊，下品三人是欲卧凡夫，欲卧业故，临终极善，临命终时
缘太殊胜了，遇到善知识。善知识劝导他，这个里头有条件，第一个是遇善知识，第二个呢，善知识劝导他能接受，接受之后他真正忏悔，知道过去错了，真信真发愿求生净土，他也能得生。这是下三辈的道比花开，到极乐世界花开见佛，方是发心发菩提心。所以说何得言事，这下面有注解，古大德认为下辈是大乘实学的凡夫，刚刚开始。善道大师何德也？你怎么可以说他是实学大乘呢？那我们知道，恶造恶业的人，临命终时，听到善友劝告，立刻能回心。不是没有原因的，有原因的。原因是什么？他过去生中叙事曾经学过大乘，曾经修过净土，这一生当中没有遇到善缘，就是因缘没有。他还有很深的善根福德埋在那个地方，他的恶业把他障碍住了，不起现行。临终的时候遇到善知识，这缘遇到因缘了，善知识一劝，把他阿赖耶识过去的善根呢引发出来了。不是没有道理啊。所以劝导众生，他不相信没关系，哪怕他看到佛像了，听到佛菩萨名号了，古大德说一粒耳根永为道种，那什么，那就得善根福德种下去了。现在恶业习气很重啊，他不会发芽，不会生长，但是种子种下去了。来生后世遇到缘，他就成就了。这就是为什么造佛菩萨形象会有很大的福报。念佛的声音，高声念佛，让周边人都听到了，他也种了善根，道理就在此地。修佛的人，见佛像的人，闻佛号的人，是不是现前就能得利益呢？那看他的善根了，看他的福德了。如果他一听到一看到，他就真的能够相信，真的能够发愿呢，想求生极乐世界，那他的善根就发现了，善根福德就现前了，他这一生就很有可能往生，这个话要听懂，很有可能，不是绝对的，怎样才是绝对呢？那个心坚定，我这一生非去不可，他就一定去了。要下这样的决心，非去不可。要知道，我们的心一动，阿弥陀佛就知道了。我们有这样的决心，阿弥陀佛怎么能不接引呢？
他不戒淫，那他那个愿发的那个誓愿不就不能兑现了？他发的誓愿是要戒淫十方一切愿生净土的人，我们真愿呐、啊，真想这一生去啊，这个愿就成熟了。啊，换一句话说，对我们现前这个世界，决定不能有丝毫的执着，要彻底放下。凡是念佛人念得很好，临终不能往生，原因是什么呢？他的情执没断啊，他还贪念这个世间的五欲六尘，放不下了啊，这个事情麻烦了啊，我们只要冷静去观察啊，真正往生的人绝大多数是什么？贫穷人家，他在这个社会上没有地位，没有财富啊，一生过这个苦日子，这个世间之苦，娑婆苦，他真尝到了，真不想再吃这个苦头了啊，他真想去了，所以他就真去了。往生的时候瑞相稀有啊，富贵人家学佛，凡人的走的时候走得很辛苦，未必往生。为什么？贪念这个世界，这个世界还不错啊，还很好，还舍不得离开啊，这就是富贵人比不上贫穷人，贫穷人现在苦，将来得乐，到极乐世界去得乐，富贵人现在享乐，将来要搞六道轮回啊，没有办法，这一生到极乐世界，这个道理一定要懂得。这一桩事情啊，我们一定要慎重来处理。换一句话说，要念念放得下。啊，这个富贵生活有没有？没有关系，有可以享受。不要放在心上啊，放在心上有乐受就坏了啊，有享乐的受就坏了。为什么？那造业了啊。享受，知道这是苦，知道这是空啊，也就是佛经上常讲的苦空无常，看到所有的享受皆是苦空无常，你心就不染了，这叫真修行啊。真修行不一定要在事上放下，事上放下那是对业障很重的一种增上缘啊，像释迦牟尼佛为我们表现的，绝对大多数的人啊，富贵人放不下，就是他那个乐，享乐的乐受，他认为有快乐啊。佛告诉我们，三界通苦啊，啊，八苦是苦苦享受，你要晓得坏苦啊，享受你不能够永远在享受啊，总有一天你要放下了，你放下就觉得非常痛苦啊。你平常就晓得
哦，这种享受是假的，不是真的，不放在心上，你就不受染污了。这叫真修行，这叫真功夫。啊，高级凡夫，这六道众生呢，他不需要佛教他教导他，他就知道了，他就觉悟了，是大凡夫啊！啊，他就晓得苦苦坏苦，所以他的心境坦然。万缘放下了啊，苦乐忧喜舍之受啊，它都是自然的，没有一桩事情放在心上啊，以平等心来承受，真修行人呐！啊，知道啊。身为苦本呐、啊，啊，为什么造业？不为这身吗？古往今来，哪一个造业的人不是为身？所以有一等高级的聪明人，他不要这个身了，他就不造业了。啊，六道里面，无色界的天人，那叫高等凡夫啊，他不要身体，无色界，啊，佛度化众生，只能度到欲界、色界、无色界。里面没有佛啊？为什么没有佛？他不需要佛法，他不接受佛法，他们自己认为已经成佛了，已经得大般涅槃了啊！这是一个错误。啊，以为那就是佛境界，就是常寂光了。啊，误会误认了。啊，那个寿命真长啊！佛经上告诉我们：“非想非非想天呐、啊，寿命八万大劫。”啊，我们想想，一个大劫是什么？是这一个宇宙沉住坏空一次。这个宇宙沉住坏空八万次，那是多少年了？那多长的时间了？啊，这是非想非非想天人的寿命。可是还是有到的时候啊！啊，时候一到了，他定功失掉了，阿赖耶里面的烦恼习气又现行了。啊，这一现行怎么样？现行又去搞轮回去了。佛说，他叫他那种叫行苦。行苦是什么？不能永恒保持。啊，寿命没到的时候，他一点苦都没有感受到。真的。就像诸佛菩萨那种清净的喜乐，它不是刺激啊。可是时候到了，这个时候他才明了，明了迟了，来不及了啊！他一觉察，他的寿命已经到了。
所以佛说三界，欲界三种苦都要受，苦苦、坏苦、行苦。色界天人，他们没有苦苦，他们有坏苦，有行苦。无色界天人，苦苦没有，坏苦没有，他有行苦，就他保不住。佛给我们讲的是真话，是诸佛如来亲证的，这都是事实啊。不是比量，不是非量，完全是限量境界。那么大师引用观经上引用了十条证明他的体会，他的认知是绝对正确的，也就是阿弥陀佛建立西方极乐世界就是为诸佛刹土里面的六道众生慈悲到基础所以幕后总结起来讲，大师直视极乐九品莲台，均是诸事凡夫往生之位。四徒三辈九品，全是无着卧室。这些凡夫升到西方极乐世界的地位，地位真的有高下不同。高下不同，就是前面善导大师这个最有名的这一句话。但以欲缘有异，致令九品差别。那我们想想，我们太幸运了，我们遇的缘太殊胜。自己学了佛法，懂得了，慢慢大心发出来了。这是你本身。我们遇到大乘，遇到净宗，遇到无量寿，又遇到下莲居的汇集本，遇到黄念祖的注解，这个缘太殊胜了。这个地球上有几个人遇到啊？遇到了你真信，你真肯发愿往生，你就决定得生。因为对于经教了解的程度不够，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地位比较低，就这么个道理。如果你对于经教熟悉通达明了，你的地位就高了。如果不但通达明了，而且身体力行，我真干，那的地位就更高了，你就变成大行凡夫了。大行凡夫，心大、解大、行大。他就变成上辈往生了。所以经教里头有个比喻说，在娑婆世界修行一天，
敌得过在极乐世界修行一百年。换一句话说，极乐世界修行一百年，不如这个世界修行一天。这个世界不错啊，为什么呢？极乐世界是平平稳稳的上升，这个世界是高高低低，起伏很大，上也快，跌下来也快啊，是这么个环境啊，啊，像行船一样啊，极乐世界是风平浪静，这个地方是大浪波涛啊，你能够经得起考验，到极乐世界就大幅度提升了啊，那我们的环境就是我们的考验。啊，释迦牟尼佛做出样子给我们看。啊，释迦牟尼佛可以居住一个很好的环境，也可以居住一个地方一生不下山。他做得到啊。他没有做这个事情，他视线一个流浪汉，居无定所。天天搬家啊，实在是他表演的是，恐怕就是表演这个大灾难啊！我们过去逃过难，跟日本人8年抗战，天天逃难的，居无定所啊。啊，8年走了10个省，啊，完全是2条腿走路啊，没有交通工具啊，啊，走了几万里啊，啊，释迦牟尼佛为我们表演这些，啊，换一句话说，我们将来会遭遇到这样的困境。要不然他为什么这样表演？啊，我们习惯这种生活了，到那个时候你一点苦都不感觉。为什么？这就是我日常生活嘛。啊，养尊处优习惯了，那他呢就叫他受大罪了。啊，他受不了了。啊，我们天天在说，每天在说。啊，必须在习惯当中要养成是如如不动。啊，眼见色相，不被色相干扰。我心是定的，心是清净的。啊，用什么方法清净呢？默念佛号。这个方法好。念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你自然就有能力不受干扰。啊，在干扰的环境当中不受干扰，这叫真功夫啊。啊，一定要懂得凡所有相，皆是虚妄。一定要有慈悲心、怜悯这些迷惑颠倒造业的众生啊，念念希望啊，我们自己做个好样子让他感悟啊，帮助他回头，帮助他求啊，这个心就是无上菩提心呐！啊，众生的苦从哪来的？
苦从迷惑颠倒，造作不善业。啊，乐从哪里来的？乐从觉悟，对于一切法的真相，通达明了。迷的人完全为自己，自私自利。啊，今天说的以人为本，他就以他个人为本。觉悟的人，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觉悟的人啊，我相在不在？在，人相也在，众生相也在，寿者相也在。怎么说无呢？不执着，知道这些相是幻相，这个有是幻有，不是真有。啊，当体皆空，了不可得。佛在《楞严经》上说的啊，吉祥立相啊，立即同时，立即不二，这是诸佛菩萨应化在世间，他给我们实现的，就给我们做出最好的榜样，教我们学习啊，让我们在一切境缘当中不生烦恼，哎，只生智慧，顺境善缘生智慧，逆境恶缘也生智慧啊，所以到那个时候，你的心充满了一片慈悲，充满了一片感恩，这就是诸佛如来了。诸佛如来没有不感恩的时候啊，念念在感恩的世界，念念在欢喜的世界啊，喜乐世界啊，度人是度自己，利人是利自己啊，方便别人就是度化众生。啊，佛家讲善巧方便，还原观的四德，第一个讲随缘妙用，随缘妙用就是善巧方便。啊，方便是随缘，善巧是妙用。为什么？提升了自己，也提升了别人，这叫善巧啊。说唯因世间语言，你看有大乘小乘的差异，故往生后啊，有上辈中品的不同，中辈啊不同。净宗乃极最极圆灯之教啊，大根大器之凡夫，若能信受啊圆觉圆修啊，则与常人日皆相悖。啊，什么叫日皆相悖？圆人修一天，等于平常人修一劫，不能比啊。
为什么呢？平常人业障重，烦恼习气重，一点一滴斤斤计较，到哪一年你才能得清净平等心？这话是真的。修行的功夫是什么？就在净体上，你得到清净，得到清净，你就是阿罗汉。在华严，你就是实性位的菩萨。得到平等心，你提升了，你是实性里面的佛菩萨。得到觉呢，那你超越十法界了。你是十报图里的这化身大士了。一个比一个高。圆人在一生短短的这个时间里面，就能把自己从最低的品位提升到最高的品位，这样大根大起啊！首先要修个大。大是什么呢？大能包容。能包能容，这就大了。心包太虚，量周煞界，没有不能包容的。上面能包容诸佛如来，下面能包容卧道众生，平等对待，没有分别，没有执着。这样的人修行，跟那个有分别有执着人修行呢，那不能比啊。这样人修行一天，等于有分别有执着的人修一劫。所以为什么经典里面再再处处劝我们发大菩提心，道理在此地。你大菩提心一发，你修一天，别人修一劫。你修个几十年，确确实实，用净土来说，从下下品你就修到上上品，不是难事。真是在语言不同。你把道理搞清楚了，方法搞清楚了，哪有不成功的？经教不能一天丢开呀！一日破之，十日寒之，这是小凡夫。小凡夫变成大凡夫，这里头的秘诀就是不离经教。我天天听，天天学，不在多，一部经也行，重复的学。古人讲嘛，读书千遍，其义自见。我们看古往今来，那些有成就的人，他们的秘诀就是老实、听话、真干。一般讲来10年，中国古人常讲。十载寒窗
一举成名。啊，普通人的根性应该是三四年就得定了，就清净心得到了。啊，三四年的功夫可以不受外头境界感染，就得定。啊，定个三四年，开悟了。纵然不能像释迦牟尼佛、像六祖慧能大师大彻大悟，你得到大悟是可能的。啊，那不是小悟，大悟，不是彻悟。那大悟是什么境界呢？大悟是十法界里佛菩萨的境界。啊，彻悟是化身大师的境界。你看，能够把我们从六道凡夫地位也提升到十法界里面的佛菩萨的地位，我们一生当中能做得到啊。啊，问题就是怕你不肯干了。啊，从哪里干起？从真心干起。我对经叫真心，我一点都不怀疑。啊，别人说是迷信是假的，他说他的，我干我的。我绝对不会被他所动。啊，我初学的时候是这样的。啊，那个时候我还有不少的老师在台湾。啊，老师里头只有周邦道，我们的老校长，他学佛，他懂得。啊，他没有障碍，他鼓励我。啊，其他的老师都说佛学可以学，不要太迷了。啊，认为我学的太过分了，太迷了。啊，长官、同事、朋友都说我迷了，迷得太过分了。啊，怎么出家去当和尚去了？啊，都认为我把路走错了，啊，只有方东美先生跟周邦道，啊，方老师一看到我剃了头就看他，啊，你真看了？我说是啊，老师讲的，人生最高的享受啊，对，你做得对，啊，别人不是这个说法。啊，再就说周邦道周老师，因为他也是跟李老师学佛。啊，我们学佛是同学，啊，同一个老师。啊，他看到欢喜。啊，都是我搞错了。可能过了三四十年呢，啊，这些老朋友都老了，退休了。退休之后啊，遇到我，哎，你走对了，承认他们自己错了，我走对了。啊，一直在经教上啊，没有一天离开啊，这个东西是宝啊，再称之为法宝。名副其实，谁认识啊？不认识啊！在我学佛那个时候，这个法宝的真假宝，为什么呢？太稀有了，啊，外头买不到啊！
只有寺庙藏经楼里头有一些，种类也不多，数量很少，所以我们当年学这些经教，利用星期假日到寺庙去抄经，从早晨抄到晚上，抄一天，大概可以抄8000字。那你要就不肯用一天的时间，你就得不到啊！现在印刷术太发达了，成本大幅度的降低，普通人家就可以买一套大藏经放在家里，在以前那谁敢想啊？我们安徽这个。这么的一个省份，全省有几套藏经？2套半，2套完整，有一套残缺不齐，多难得了！一般寺庙没有藏经啊。现在我们个人家里都可以有一部藏经，这是古人不敢想象。有了要读，现在不但可以有一部藏经，还可以有一部四库全书，这还得了吗？那从前做皇帝才行啊，那才有这么一套啊。四库全书当年编成之后，一共只有7套，会要只有2套，会要是别人看不到的。2套都是皇上看的，一套是皇上的书房，赤澡堂是皇上的书房，另外一套放在圆明园他的别墅，一般人看不到四库7套放在7个地方，在全国放在7个文化重点城市，天下所有的读书人都要到这些地方去抄书是借不出来的，就在那个地方抄。你说从前读书多辛苦，多艰难，他们对于书籍的珍惜爱护他得来太难了，现在得来太容易了问我要书写封信给我就有了，这哪有这么容易的事情，所以他得到了不珍惜，为什么得来太容易我们当年对这个四库全书想了一辈子，没有敢想我们会得到，不敢想象。四库会要得到的时候，真是欢喜莫名以后我到澳洲，有一个同修他要拿一笔钱来供养我那个时候台湾钱好像是100多万，正好呢商务印书完，这个第一次印四库全书好像他一套是160几万，我就跟他说，你就送一套四库全书给我好了。他很欢喜，结果几次去交涉才晓得只剩下最后一套，而且这一套被日本人订去了，订去没有付定金所以书店通知日本人
啊，是我们要让他赶快付钱，他付不出钱。啊，但是这个人很厉害。啊，他说这套书他让给我们呢，我们要付一点钱给他，要付他12万。啊，台湾钱12万。啊，结果也很难得，这个同学啊也就给他了。所以这一套书大概是200万买来的。啊，那么这一套书现在放在澳洲金宗学院。啊，真真不容易。这个书放在那里，由一些人在那边研究学习，作为参考资料。啊，如果这个书放在家里，当作装饰，当作点缀，供养蛀虫。书放久了，里头就生虫、蛀虫，供养蛀虫，那就造业了。那就错了。啊，如期没有人读啊，就应该送给大学图书馆。啊，大学，学文学的，啊，学文史的，他需要这个做参考资料。啊，学校学生懂，学校肯定有这个书。一套两套太少了，啊，图书馆藏书不怕多，啊，最好每一种至少都有10套，为什么那么多人要借？啊，才能周转的过来。啊，所以我们是希望供养大学图书馆，啊，让这套书经常有人去翻阅，有人去收集这些资料，啊，不能够辜负他，啊，这就好啊。啊，佛经这些年来，我们全力提倡，啊，这个提倡是印光大师带头的。啊，我们细心去观察这个老人，老人一生，设方供养只做一桩事情，印经布施。当年偶尔也有灾难，旱灾水灾不常有，偶尔有灾难，老法师听到了也很关心，也伸出援手，从印金款项里面拨一点钱去救灾，说明老和尚一生呢是以印经的布施法宝为主，一生就干这种事情。啊，我是在1977年第一次到香港讲经发现的。啊，我讲经在九龙界限界中华佛教图书馆谭旭法师建立的，啊，小道场不大，里面藏书啊，对于弘化师就是印光大师的弘化师所印的这些经论善书，
收藏的很多。这印光法师距离我们最近，我有机会在那里看到很多东西，印足所流通。我看书喜欢看版权页，书一拿到手，头一个我就翻版权页。如果版权页上印上版权所有翻印必究，我这部书就不看了。有很多人问我为什么，我这个人心量太小，自私自利，心量小自私自利没什么智慧，他讲的东西就不怎么高明，不要浪费我的时间。小凡夫啊，这不是大凡夫啊。大凡夫一定是后面是欢迎翻印，功德无量，那是大凡夫。心量大嘛。那么我一看印光法师后面，了不起。不但是欢迎翻印功德无量，而且看到三种书印的数量吓人。排的是密密麻麻的，第一版、第二版、第三版、第四版，排到20多版，每一版数量最少5万册、6万册、8万册、10万册这样的印，什么书啊？《了凡四训》。太上感应篇、汇编、安思全书，这三种书，我感觉到非常奇怪，老和尚为什么印这么多？再看看他老人家提倡印的经书，1000册、2000册、3000册，这不成比例呀。我看到这桩事情想了2个多星期，放在脑子，为什么老和尚这样做？现在没话说了，现在完全知道了。因果教育啊，能救世间啊。讲佛讲儒，劝行人行善，人家未必会听得进去。后有善有善报，恶有恶报，你听到不会不害怕的。因果教育啊，特别是你看现在多少年轻人、中年人想改造命运，这三种书就是改造命运。我概略估计一下，这三种书老法师大概印了300万册以上，在他那个时代，那还得了啊！300万册，真吓人呐！这引起我的注意所以那个时候，我们讲经圆满回到台湾。我就把这三种书在台湾翻印，每一种印5万册。这是我们头一次印书啊，数量上万册的。老和尚已经看到现前的社会。那个时候已经在做预防的工作。我们能体会到，能发现到接着干呐。老和尚走了，我们追着干呐。这才是老和尚的学生。
所以《了凡四训》我看了30多遍。朱金州老居士介绍我读的。那个时候还没学佛。只是知道了，接受方东梅先生的教诲，知道这个东西是大学问，是高等哲学。跟老人在一起，好啊，肯定的好处。老人有智慧，经验丰富，故事很多，跟老人天天听他讲故事，完全讲他自己一生的际遇，活生生的例子，绝对不是假的，告诉我们，轮回真有，报应真有。人没有生死，身体死了，灵魂还在。灵魂还非常活跃，这都是老人亲身经历的。我们常常在一起，他真是讲不完的故事，非常生动。你跟他接触不能不相信啊。接触到大乘经教，欲罢不能啊。我初出家的时候，也有一些人送供养给我，我都不要。我说你们买书送给我。到什么地方去买？我告诉他，哪个地方有？你买来时候送书给我，我欢喜，我不要钱。所以我收藏的书就很多。天天不离开经教啊。那个时候不懂一门深入常识熏修，不懂这个道理。所以我还是走的一般人的路，广学多闻。得的利益不多。什么利益呢？佛学的常识丰富。看得多吗？记得多，记问之学。没有得三昧，没有开悟，这个是真正的损失啊！那时候没人告诉我，我很听话了。真有人告诉我一门深入，我就真干了。我学佛第5年，才认识李老师。跟李老师学教，他并没有严格限制。但是他只限制你，只可以学一种，不能同时学两种。同时想学两门功课，他不教。他只讲你一样，一样学圆满了，可以再学第二样。他用的是这个方法，我们在那里已经尝到这个方法的味道，觉得很有道理。为什么呢？你在学习这个这一段时间里头，大概时间是1-2个月，
一两个月，你整个精神、意志、时间全部集中在一点，啊，效果特别好。啊，老师用的是古时候私塾教学法，啊，我们尝到这味道。啊，小时候虽然念过私塾，印象已经没有了。啊，那时候年龄太小了。啊，我好像是六七岁出去，这个。经师说的啊，所以印象很模糊啊。那么跟李老师学经教，这个印象还非常深刻。我才知道，这一门深入，长时熏修，是可以开智慧的，可以大彻大悟的啊。悟后再去波澜。再去广修多闻就容易了。啊，像龙树菩萨大彻大悟之后才阅读释迦牟尼佛留下来的经典。啊，一切经他只用三个月的时间全部读完。这还得了吗？是不是像我们一本书从头到尾都读？他不是的，他只要翻几页，这书就全知道了。这个厉害呀！啊，就像《坛经》里面所说的，啊，发达禅师。到曹溪向六祖请教，他是念《法华经》的，啊，真的，一门深入，长时熏修。啊，他跟六祖讲，他《法华经》大概念了3000多遍，《法华经》很长，我们知道，顶多一天念一遍，3000多遍，10年呐，10年的功夫啊。六祖问他法华经的宗旨，他说不出来。啊，他向六祖请教，六祖说这一部经我没听说过。六祖不认识字，当然不会看书。啊，没听过。你既然念得那么熟，念给我听听。《法华经》28品，他念到第2品，六祖说：“行了，不必再念了，我全知道了。”把《法华经》的大意讲给他听，他开悟了。所以你就晓得，真正开悟之后，读经读几章就可以了。这经什么全了解了，哪有那么麻烦呢？所以一部大藏经3个月就全通了。啊，那你不开悟的时候，你3个月一部经都不能通，别说是全部大藏经，你一部都通不了。古人的方法好啊。现在的方法害了多少人呢？啊，多少人以现代这种教学方法把自己的悟门堵塞了。啊，都靠什么？靠记。啊，博闻强记，记忆不行啊，有限的。
啊，智慧通达那是没有限量的，无限的。啊，中人现代人瞧不起古人，自受其害。啊，你要能够尊重古人，照古人的方法去学，那现在这个世界多少圣贤君子，多少开悟的人。啊，开悟的人多，圣贤君子多，这世界长治久安。啊，人人都享福啊，幸福美满啊。啊，现在这个世界，圣贤君子没有了。啊，我们一直到70之后，才完全明白这个道理。啊，再都没有怀疑了，完全接受了。啊，可是自己学太迟了，时间过去了。啊，所以今天我们一门深入，一门什么无量寿经，我就在这一部经上。啊，常时熏修，每一天都诵啊，每一天跟我们同学啊，有缘的同学在一起分享。啊，一天读经4个小时，分享4个小时，快乐无比呀！啊，真的是法喜充满，孔子所说的。学而时习之，不亦说乎？长生欢喜心呢？啊，如果不是长时间熏修的话，你什么都得不到。啊，什么是宝啊？这才真正是宝。啊，什么是人生啊？快乐是人生。你活得不快乐。活得受罪，那多可怜呢！啊，活得真快乐，啊，真快乐是跟佛菩萨在一起，天天跟佛菩萨在一起，天天跟古圣先贤在一起，啊，这种生活都快乐。啊，幕后这两句话，故能一生功圆呢，金灯上品。这是勉励我们反复的啊，经里面细细观察，全是为六道反复啊，不是为那些正果的圣人，不是的。啊，所以我们如果能真相信，能接受，啊，能圆觉，能圆修，我们这一生当中可以证得上品上生。现就本经，兼采舆论，一名三辈往生。实为凡夫，兼济圣人。啊，这些阿罗汉，这些诸菩萨们附带的，主要是对凡夫的。啊，经中必成正觉品。啊，这有两首偈。啊，我们看这两首偈，令彼诸群僧常夜无忧恼啊。
出生种善根，成就菩提果。这是第一首。这个令彼是在讲专门为主。为了谁呢？为了诸佛刹土里面的六道众生。怎么知道是六道？因为底下有长夜。长夜是无明啊。六道众生无明烦恼非常重啊。要普这个阿弥陀佛大慈大悲，为了帮助这些众生在六道轮回里面少忧少恼啊，帮助我们化解烦恼，出生善根，成就菩提。善根就是对于正法你有能力认识它，是祸，你相信它，你真正肯学习，这就是善根。认真学习肯定得果。这个果是开悟啊，菩提就是开悟啊。我若成正觉，列名无量寿，众生闻此号，俱来我刹中。如佛金色身，妙相皆圆满。你看这还得了吗？我是阿弥陀佛自称。这是阿弥陀佛在因地时候说的。他还没成佛。如果我有一天成佛了，我的名号叫无量寿，就是阿弥陀。阿弥陀佛。众生闻这个名号，俱来我刹中，听到阿弥陀佛的名号。知道有极乐世界。遇到无量寿经，遇到阿弥陀经，遇到观无量寿佛经，遇到这些经典，这经典介绍西方极乐世界，对西方世界认识了解。肯定真正发心求生极乐世界，都去了。阿弥陀佛来接引呢。到了极乐世界，你看如佛金身身。你在极乐世界视线的这个身相，跟阿弥陀佛完全相同。这个地方并没有说明。如佛金色身妙相系圆满，是哪一品的菩萨，或者是上辈上身，他没有这么说法。没有这个种说法，从上上品到下下品通通都是。妙相是相好啊。我们这个世间人讲32相80种好。观无量寿经上也讲了数字。身有84000相。
业业相有84000好。啊，不是32相80种好啊，我们无法想象啊，真叫不可思议啊。啊，下面简单的这个是念老的解释，首四句名大愿之有，阿弥陀佛，为什么要发48愿？这一点我们要搞清楚。是看到六道众生呢太苦了，迷失了自信，造业受报啊，都太可怜。啊，阿弥陀佛有智慧，有能力帮助他。啊，所以他发心。啊，这个发心呢，就是48愿，愿愿都是为六道众生。众生出生善根，是往生的因由啊，具足往生的条件。如佛金色身，妙相悉圆满，就是成就菩提果。啊，到极乐世界去做佛去了。啊，所以后面念老的这个注解，啊，首四句名大愿之由，啊，48愿里由来，为什么发48愿？实为长夜有恼。待生善根之巨夫凡夫啊，凡夫也想有智慧，也想有善根啊，不知道智慧跟善根从哪里来啊，想求求不到啊，但是众生心里头有这个念头，佛就知道。啊，佛就会帮助他，啊，帮助这些遍法界中十方三世六道众生呐、啊，啊，离苦，离诸忧悲苦恼，这离苦啊，心。有忧悲，身有苦恼，啊，怎么样才能够离苦呢？出生善根就离苦了，这是真的。成就菩提就得落了。真的帮助众生离苦得乐，故知所欲菩提者，设为长夜忧恼，待生善根之巨夫凡夫也。啊，这经文讲得很清楚，很明白。啊，确确实实是六道里头这一些苦恼众生。啊，等待生善根，
很想生善根呢，善根生不出来。啊，这一类的凡夫。即四句偈，即是后面的，接着后面的，明普济之法，普遍救度众生的方法是什么呢？众生闻名，来生我刹，这是阿弥陀佛帮助一切苦难众生离苦得乐的方法。啊，闻名，这个里头包括经典，名是名号，经典是细说名号里面的含义。如果对名号含义不明了、不清楚、有怀疑，你的信心就不能建立。啊，所以经典一定把它讲清楚、讲明白，把西方极乐世界介绍给你，把阿弥陀佛介绍给你。啊，你对于这个老师认识，你对于修学的环境熟悉了。啊，你真正发心，我一定要跟这个老师。啊，我想进入这个学校。啊，在这个修学环境当中成就自己的道业。啊，这个心才能发得起来呀。啊，你对极乐世界不熟悉，那怎么行呢？啊，慈助众生，亦皆长夜忧恼中之群生。啊，长夜就是六道轮回。啊，在轮回里面受这些苦难的众生，是故善道四月三辈九品总是为佛去世后无诸凡夫。这话讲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阿弥陀佛是为我们修行啊，发愿修行成佛。极乐世界是为我们建造一个修学理想的环境。啊，这是阿弥陀佛。对遍法界、虚空界一切诸佛如来，做出了最圆满的贡献。啊，因为诸佛如来都是以为度众生为事业，他没有别的事情。啊，但是众生难度啊，怎么能将造作极重罪业的众生帮助他快速的回头啊，帮助他修行正果？阿弥陀佛这个方法妙绝了啊，幕后这两句如佛金色身，妙相喜悦满，可见忧恼凡夫一灯彼土。啊，只要你一到极乐世界，悉皆身真金色，这就速度了。自己得乐了。啊，自立了啊，妙相如佛，圆满具足。
啊，这个的确在十方诸佛世界里头没有，释迦牟尼佛从来没提过。啊，下根云，下面呢又说，业以大悲心利益诸贫穷，啊，诸群贫，利欲生正念，尽会修烦恨。这个四句是利他了，度他了。换一句话说，生到极乐世界就自度了，而且这个自度是圆满的自度啊，不是说啊你是须陀洹啊你是阿罗汉，不是的，你成佛了，你查遍大藏经，你找不到第二个这样的法门。这个法门遇到了，无量界的福报啊，今天现前的，你自己不知道啊。啊，诸佛菩萨看得清清楚楚，你果然真信。真愿啊，诸佛欢喜，没有不帮助你的啊？为什么呢？诸佛就希望众生快快成佛啊！成佛之后，你会跟诸佛一样。你也会向诸佛如来大慈大悲帮助别人啊，以大悲心利益诸群贫啊，怎么帮助他呢？利欲生正念还原观里头的四德。第一句，随缘妙用啊，什么缘都随，善缘恶缘，顺境逆境啊，为什么自己没有障碍了？没有分别执着，就一点障碍都。恒顺众生，随喜功德。啊，念念什么？帮助一切众生，教化一切众生。啊，帮助他破迷开悟啊，自自然然他就离苦得乐了。离苦得乐是果啊。因是破灭开悟啊，就是你要做好样子做给他看，让他看到欢喜，看到觉悟，想跟你学啊，你就可以给他介绍给他，我这个样子是跟阿弥陀佛学来的，我这个生活方式是跟在极乐世界学来的啊，他羡慕我，我介绍他到极乐世界。我羡慕极乐世界，我在极乐世界学习的。啊，你跟我还做得不够好，不够圆满。阿弥陀佛圆满，阿弥陀佛在哪里？在无量寿经。啊，在净土大经节里头，啊，你到这边来学，你对了，理，所有一切罪业，都是情欲
造成的。啊，这个东西是根啊，连根拔除啊，然后要正念，不但要正念，深深的正念啊，正心、正解、正心。啊，用本经的话来说，就是发菩提心，一向转念的。啊，一个方向，一个目标。我们人生在这，不要顾虑自己，不要想到自己身家，为什么这假的呀？过分重视身体，过分重视你这个家，你就迷了。你迷得太重了啊！你什么时候才有出头的时候啊？真正学佛，我讲经的时候常说啊，啊，我们活在世间只有今天这一天，明天呢？明天没有了。我只有寿命只有一天，我今天一天该干什么事情？啊，什么是该干的，什么是不该干的，就很清楚，不用人说。啊，我只有这一天光阴，我这一天光阴好好的念阿弥陀佛，我要到极乐世界去。啊，身不要了。生活在世间所有的附属品，那更不是，更不相干了嘛？何必留念它呢？什么都不留念啊！心里头只有阿弥陀佛，只有极乐世界，哪有不往生的道理啊？啊，大乘经上佛常讲啊，一切法从心想生。啊，我今天心想就是阿弥陀佛，就是极乐世界。啊，除这个之外什么都没有，确确实实是念念想求往生，不想住这个地方啊。啊，那这个身体还在这个地方呢，在一天，在一天就干一天啊，就照我们自己这个看法，这个就是给大家做一个好榜样啊，念佛要这样念法，学佛要这样学法，就没错。还贪念世间，贪念自身，贪念身家，那就搞六道轮回了。啊，那不是学佛了。这个道理不能不懂，不懂。就误了这一生，这一生跟阿弥陀佛结个缘，去不了。啊，我们今天所迫切需要的，我这一生当中随时随刻都去得了，这才行啊！啊，我们这一生当中没有白来。这一生当中遇到佛法，没有白学，对得起佛菩萨。对得起自己，对得起祖宗，对得起父母。啊，成就决定在这一生。啊，不能等到来生后世啊。啊，也要有大慈悲心啊，像佛一样帮助众生啊。慧要净，净就是什么？里面没有夹杂，没有怀疑，
这个慧是净慧，有怀疑有夹杂不净了。行是我们的造作，言语造作，反省，凡事清净。我们言语造作里面也不夹杂自私自利，也不夹杂七情五欲，我们身口就清净了。是表，这些开示经文上的开示都是表助往生者，从上上品到下下品，就是九品往生的人，花开见佛，身心顿净啊！平常心里向往着，尽量去做到啊。到往生的时候，见到阿弥陀佛，佛光加持你，佛的愿加持你，48愿加持你，佛的神通道力加持你，你立刻身心清净了。是你自己意想不到的，智慧现前了，智慧猛力呀！大慈大悲，无量无边呐！慈悲遍法界，自觉觉他成就菩提。自觉就是觉他，觉他就是自觉，自他是一，不是二啊！世界阿弥陀佛，威神力故，这大力；本愿力故，大愿48愿。满足愿故，大圆满了。明了是大智，坚固是大德，究竟是大行。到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的加持全都得到了。这个法门完全依靠佛力，要记住，自他不二，真正依佛就是依自己的自信。阿弥陀佛从哪来的？自信变现的。我现前这个身也是自性灭现的。从体上来讲，无二无别。从相上来讲，不一样。佛极清净。那我们现在是极染著。从性上讲是一样的，从相上讲是有差异。这个一定要懂。所以我们借助阿弥陀佛的像来塑造自己，这就叫他力法门呐。阿弥陀佛有这样的神通德能道力加持我们，
故能令长夜忧恼之凡夫，智慧清净，身心入佛。啊，这就是能帮助啊！啊，有能力帮助长夜忧恼之凡夫，就是六道轮回的凡夫。啊，帮助他们的清净慧，帮助他们身心如佛。啊，由此可知此土大兴凡夫，蒙佛加庇，上辈往生得无生忍，有何足意也？理所当然嘛。啊，而实际上，我们是什么身份？我们是造恶业的凡夫，造作极重的恶业。只要我们自己认真反省，回顾一下，啊，我们用中国老祖宗十二个字，啊，孝，我们做到了没有？孝养父母啊，没做到啊，啊，替做到了没有？就兄弟当中的友爱啊。啊，老师、同学、朋友之间的友爱啊，这都提到啊，没做到啊。为什么没做到？自私自利。只有自己没想到别人，连父母兄弟都没想到，忠没做到，义没做到。啊，下面礼义廉耻、仁爱和平，哪一个字我们做到了？啊，这十二个字是做人根本的德目。啊，所以今天我们晓得我们一生造的什么业。啊，造极重的这些罪业，佛菩萨不怪我们，佛菩萨原谅我们。为什么？我们从小没人教，父母没教好我们，老师也没把我们教好，在这个社会大染缸里，我们遭遇到严重的污染。啊，所以佛慈悲也，在无量寿经上讲得好啊，先人无知，不舍道德，无有余者，没人教我们。我们今天所犯的一切过失，他不会责怪我们。他原谅我们，啊，饶恕我们，我们要知道啊，我们现在明白了，现在读诵大乘知道了，啊，要认真的改过自新，啊，中国老祖宗传的这十二个字要做到。啊，起心动念，我心里头有；言语造作，身上有。要做出来呀，才是真的呀。
会讲做不到没用处啊。啊，佛教给我们的十善业道要做出来。啊，会讲没做到是假的，不是善知识，不是善男子善女人啊。啊，一定要做到。啊，不杀生，不偷盗，不邪行，不妄语，不恶口，不粮食，不欺语，啊，不贪，不嗔，不痴，要常常放在心上。啊，用一句阿弥陀佛，把所有一切杂念打掉，啊，恢复我们的清净心。这叫真修行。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学习到此地。